从口腔医学的角度来说啊，口腔健康不单只是没有蛀牙，牙齿美美的，但是它还包含什么呢？结构、功能、疾病预防，还有全身健康关联的综合概念。我们今天呢，在津津乐道就先来了解咬合与颞下颌关节的问题，其中的导因呢就是夜磨牙。晚上就在那边，你的枕边人啊会听到。你会不会大声到连隔壁房甚至邻居都听得到呢？就要问问今天的专家了，修复牙科专科医生，也是 T32 Dental Group 首席执行官黄敬文医生。黄医生好。好，大家好。说到夜磨牙，在医学上就称为什么呢？睡眠磨牙症 （Sleep Bruxism）。对，指的就是我们在睡眠的过程中没有意识的在磨牙或者是咬紧着牙齿这样的一个现象啊，常发生在什么呢？我们深睡的时候，又或者是睡眠他们叫 REM 啊，就是在快速动眼期的这个前后阶段，通常会不自觉的，通常就是旁边的人告诉你的。枕边人之外，你有听过严重到隔壁房的，我在客厅坐这房间里面磨牙，我都听得到。会啊，会听到的。对，那么大声啊？对的，因为好像就要在这大声。我们应该很难扮演，对吧？没有那么大力，对。但是可想而知，如果这么远都可以听得到，那个磨牙的力度是很强的。所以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医生应该通过肉眼可以看得出这个人到底有没有磨牙的迹象。其实是看得到的，就是当然是在临床上我们看得到嘛，牙齿被磨损的程度，就是它某程度的牙齿变短了，又或者是牙齿开始有敏感，牙龈萎缩。那另外就是关节啊，关节有些时候你开口关口的时候就会有一个声音，砰砰的那些声音，有些严重的就是那个下颚这边是吧？对，又或者有些人忽然间磨得太厉害的话，他们张口其实有困难的这种情况。对，这些都是跟夜磨牙有关。然后在临床，就是在外表上，其实也可以看得到。真的吗？因为对啊，刚才我一坐下来，我都没有张嘴给医生看，我只是跟他对话而已。他就说你没有夜磨牙。对，你是看我的前排牙齿吗？不是，是看他的那个主角肌肉。它其实变得比较它的 jaw 就会变得比较厚所以很多时候那些有夜磨牙的病人，通常他的脸型是方形的国字脸。对，然后他这边是好像那种叫做什么squirrel 这样大大的，那是松鼠这边比较大。我还以为这个就是其中一种脸型嘛。没有，就好像肌肉嘛，他们这样每天晚上在磨牙，他的肌肉就显得比较大。所以他就是练出来的。对，练出来的。是好事还是坏事？其实坏事，坏事，幸好把牙齿都弄坏了。OK， 所以它会损害什么呢？损害我们的这个牙神经，还有我们下颚的关节，对不对？对，其实最主要的就是那个关节吧，因为我们有些时候病人其实他伸张嘴的时候会有一定的问题，因为如果是下颚有出现问题的话，第一件事它也可能导致偏头痛，它也可以导致耳鸣，它也可以导致到脸部局部的疼痛，然后当然吃东西你伸张不开你的嘴，那个其实是比较严重的那些磨牙。有时大笑的话就咳不上嘴了。对，都有这种情况。其余的就是牙齿的问题啊，就是它神经，好像刚才你说的，它的牙神经出现问题，它有可能就是咬东西的时候感觉到疼痛，那就可能得要去看根管医生，去抽牙根。所以也会影响到牙齿，那是很明显的，因为你磨牙嘛。好，这就是夜磨牙的其中一个问题了哈。那么另外一个跟我们的身体健康相关的问题，跟口腔健康是一样的，就是我们所说的打鼾，严重的话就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啊。这跟牙医有些什么关系呢？这不是这个耳鼻喉医生的问题吗？因为有4种解决方法。第一的当然就是常见的这些医疗，他们很喜欢做 CPAP。就是他们是延续性的镇压，就戴着一个口罩这样子的，对吗？很多病人其实不喜欢戴，对，10%或5%的病人其实到了1-2个小时之后，他就把它脱掉，因为那个气会把他的喉咙弄得很不舒服，很干。对，你说的对。第二就是动手术，很多人不想要动手术嘛。第三的当然是我们每次都说体重，我们要控制自己的体重，减肥，然后你的生活方式要改变。就好像说，最好是侧睡。不要躺平这样去睡觉，
主要就是减少这个喉部啊，还有挤压的问题，挤压的那边的肌肉和脂肪。对，然后另外当然就是要运动。然后第4个就是我们牙医就是可以给他戴一个好像牙套这样的方式，然后这种牙套的方式呢，就能够把那个气管保持开放，这是就可以口腔矫治器的一种治疗方式。津津乐道。刚刚就和今天的专家，也就是来自 T32 Dental Group 的首席执行官黄静文医生，说有关这睡眠窒息又或者是打鼾的问题哈，可能照顾到我们只听广播的听众朋友啊。先说吧，说回这个叶磨牙，也有些什么解决方案？听众朋友有些也问了。其实叶磨牙最主要的是在现阶段，因为是一个神经系统的一些刺激，造成肌肉把牙齿开始磨损嘛，上下磨损，所以这种情况其实我们没有办法根治。我们只能够说做一个牙垫，去避免它有更大的伤害。伤害在哪一些呢？牙齿牙神经你的关节还有当然你的这整个脸部的这种形成，因为如果它晚上它继续磨损你的牙齿的话，其实你的肌肉会疼痛的，非常的紧绷。对，所以我们说这个下颚的部分，下颚对，我们主角肌肉。对，那么这个时候就戴牙套，对，而且是比较说是用在上牙齿。对，你的牙医，大多数的牙医新加坡都会很简单的，他们取一个模型就可以把那个牙套戴上去。那你就不会损坏到你自己牙齿，大多数牙医都能做。虽然我们这里说的是夜磨牙，但是黄医生刚才也提了一点，我们也有日磨牙的哈，对，就是在白天，当我们很专注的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可能有一定程度的压力，所以这个时候很紧绷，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牙齿这里下颚这边也开始紧绷，也可以开始无意识的在磨牙。对，会有的，因为我觉得是那个是大多数是因为压力导致的。有些人你可以看到他太过专注的时候，你的肌肉就是在无意识当中就开始磨了。然后那种情况，有些时候我们是给病人戴下颚的，因为上颚不好看嘛，下排在下排的，所以有不同的选择。说到磨牙，说完了磨牙，我们说这个打鼾还有睡眠窒息，它的统称应该是说比较标准的说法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 OSA。也有解决方案了，就是有4种。今天黄医生主要提的就是带这个矫治器。对，矫治器其实大多数的人其实比较容易，他们比较喜欢可以戴，因为你戴那个 CPAP，很多人其实不适合。就不适应，对，然后他们就干脆就翻身都不行，对，好像带着一个氧气筒睡觉，对吧？所以他们觉得很奇怪，所以有些人干脆不戴，那就会造成更大的伤害。所以如果是这个我们叫做口腔矫治器的治疗的话呢，就是好像我们去找牙医一样，他给你看那个模型哈，假牙的模型，当然没有这么的大这么的厚，它就是一个上下排的一个。像是牙套也是牙套，对，但是它是整个的上下排，然后后面有一个钩，把它放在一起。所以，我放这个牙套的话，最大的功用是什么？基本上就是把下颚向前移。那牙医其实按照你的适应度，慢慢把下巴向前移。因为那个情况就是，如果你的下颚向前移的话，其实你的那个舌根就会跟着向前移嘛。那你的气管道就会重新开放，让你呼吸就有氧气了嘛。那也可以至少减缓或者是减少打鼾的问题。对，我们打鼾就是这个舌根还有呼吸道变窄导致的。摇肉真的那个肌肉因为松懈对吗？对打颤对不对？所以当我们戴了这牙套矫正器了之后，把下颚往前拉了之后，就可以把这个呼吸道的空间扩大了，对，那就顺畅多了，就可以减缓。一旦把这个 OSA 又或者是打鼾的问题减缓了之后，身体睡眠的质量就好了。刚才其实我们也提到了，因为睡眠不好的话，这个供氧不足的话，其实间接的就会影响到
或者其实是直接影响到我们的心脏，还有这脑部功能。对对，也有可能，如果你看有些时候我们醒来之后，我们开车会感觉到好像要打瞌睡的那种感觉，你就知道其实某程度应该去做一个测试。睡眠测试，对，睡眠测试很简单的。现在睡眠测试也有一些就是可戴的，就是好像那些 ring，可以，就是好像一个手环，就是一个环，那你就知道自己有没有这种情况。真的啊，之后才去看正式的医生。当年我知道的就是必须住院，然后睡8个小时。不用了，今天有 iPhone， 这些都是他们都可以测试。不过准确性高吗？他们说准确性是80%以上。当然，如果你至少去确认有没有，有之后再去确认它有多严重。因为这种矫治器在这种微度跟中度，其实它的成功率是非常高的。当然，重度的时候，我们就会跟这些耳鼻喉医生啊，又或者是睡眠医生啊，去讨论一下怎么样去把这些情况减缓，其他的解决方案。对，如果真的需要手术的话，那就找耳鼻喉医生了。对的，给你做一个手术。对的。好，再次感谢修复牙科专科医生黄敬文医生。好，谢谢你。好，津津乐道。